虾。这虾里边有沙的。双皮虾，再来腊八蒜，开胃解腻。
宝贝们，我告诉你们吃怎么吃不行，就给这虾头去掉，别吃这个虾头，然后你们就这样蘸你汤吃，吃这个肉一点都不行。虾头是最腥的，就是你熟的时候吃它也是很腥的啊，宝贝们。下。
丈母娘酱下，这就是丈母娘酱，我吃了。加点虾。
椒麻鸡爪。